特別是客家文化基金會舉辦新燈新機祈福儀式，還有開放的年齡限制，對男出世到十二歲的成年人農作的參加，現場就超過70組親子向下倡議。特別是從蔣萬安馬祖祈福儀式的主持人，即家去發送祈福過後的平安符跟各項禮品，本體家向下感受迎接新生意的喜樂。新灯板老新地板，眼中含有大事。特别是种蒋文案，用开灯方式闹热热冲。要来参加新灯新机祈福仪式，一块在朝鲜公合会。欢迎大家来参加今年的新灯新机欢通。天灯照落地，做三片礼仪式，含中新灯板新地板平安铺，老招财风暴各涌入。庇佑身体健康。平安顺利，聪明伶俐。现场有超过70组的亲子向下参加，将晚安每一家家送福台，为了六岁囡儿加添福气。客家所谓男丁叫做新丁，女丁叫做新吉。然后透过我们刚刚祈福，请求我们土地公哦福德正神庇佑新的一年所有的。孩子们，不管男孩女孩，爸爸妈妈、阿公阿嬷，都能够平平安安。今年参加新灯新机祈福仪式的朋友，就在那多些特别有做嘞，甲新龙年的平安铺，还有新灯板、老新机板，也来参加发通街小朋友，空太多人多，十二岁都做在参加。希望安用台子卡，就做在就台北世界都福气来感受哈种传统的仪式。今年哈，特别哈，老安尼年年啊，以前嘿人些都失色哈，今年特别延长到十二岁哦，迄希望吼，安尼行较多嘅小朋友哦，做得强下来。个迄伊个亲友意义嘅发通啊，古时候就鼓励阿个孙咧，三个孙咧，一个小学五年生，一个三年生，一个两岁，来体验那个新灯新机嘅发通啊。啊，外婆是客家人，嗯，所以就外婆跟我们说有这个活动，然后我们就来参加这样。就算台北市府社内局临时调整，不过台北客家佛堂没停过，就连前台北市客委会主委戚社宇接任台北市环保局长过后，还系当关心客家，也摆用贵宾身份参加。新任主委就日起新年初一开始就会送礼，两百希望由后生三万来做基础，打造多年创新界台北客家。客家新闻采访会前面日台北报道。